从弟。其二，两汉，刘桢。亭亭山上松，瑟瑟谷中风。风声一何盛，松枝一何劲。冰霜正惨凄，中岁长端正。岂不黎明寒，松柏有本性。译文：高山上松树挺拔耸立，山谷间狂风瑟瑟呼啸。风声是多么的猛烈，松枝又是多么的刚劲。任它满天冰霜惨惨戚戚，松树的腰杆终年端端正正。难道是松树没有遭到严寒的侵凌吗？不是，松柏天生有着耐寒的本性。